今天我们来做一个黄瓜丁炒土豆。黄瓜丁呢，它清脆爽口；土豆丁呢，它焦酥鲜香，真是完美组合的一道夏日的开胃菜呀。这道菜呀，不但好吃，而且做起来还特别简单。我们需要准备只是土豆3-4个，黄瓜一根，还有一点老抽就可以了。好了，我们下边先来削土豆皮儿，然后把土豆洗干净，切成小丁。大家看，我先把土豆分成两半，然后呢，我们从中间切几个厚段，然后我们再把它竖过来切成小丁。土豆切好了，我们来切黄瓜，掐头去尾。然后呢，我们要去掉黄瓜中间的籽，也把它切成小丁。基本上我们炒黄瓜的菜的时候都是需要皮的啊，所以不要削掉黄瓜的皮儿，这样炒出来呢是比较清脆的，非常清脆爽口。所以我们买黄瓜的时候呢，就买那种小黄瓜或这个荷兰黄瓜，也叫英国黄瓜 English cucumber。 好，我们基本上切完了所有的这个黄瓜丁之后，就开始准备我们这个点火做锅，热锅凉油。我们先来去煎土豆，这个煎土豆是一件比较消耗一点时间，大概总共需要消耗6分钟左右的时间啊，每一面大概要煎这么3分钟左右。我们先把这个土豆放到放有油的锅里边，然后把它整个铺平，铺平以后呢，我们盖上盖子，点大火，要火调到最大，然后让它这个贴近锅那一面要煎到焦黄为止。而且土豆我们一定要选用这种黄金土豆，就特别黄的这种黄金土豆，它炒出来的是非常绵软，而且还是有一点脆的啊。这个一面3分钟之后，我们把锅盖上面的这个蒸汽擦掉，再盖上锅盖，然后还要再煎3分钟左右。一般我都用大火煎3分钟，打开锅盖，然后这时候您可以仔细观看，看到您的这个土豆基本上两面都煎成这种焦酥状了，这样吃起来非常的有味道。哎，您看我这个土豆，两面都是这种金黄焦酥状。这时候土豆就已经好了，我们再放老抽，放老抽又为了上色，又有咸淡味儿。第一次是给老抽，给一点老抽，给土豆上色。一会儿我们放完黄瓜丁以后，我们再放一点点老抽。好，下边我们把黄瓜放进去。黄瓜丁煸炒片刻之后，我们再放一点老抽，为了给黄瓜上一点颜色。黄瓜是不太容易上色的。好了，然后您如果喜欢吃咸，就搁一点盐，翻炒两下就可以出锅了，享用这道夏日开胃菜吧。谢谢收看，我们下次再见。